乡亲啊，继续来看南投埔里的一心里，有一个老农民，因为真用心咧保护保育类的台湾白鱼，所以真受到在地肯定。老农民最近咧收咖啡笋的时阵来受伤，佮因为疫情，这个咖啡笋拢卖袂出去。在地青年农民就帮这老农民栽培农产，嘛且大家伸出着援手，甲老农民斗援助。埔里镇一心里是台湾白鱼的保育基地，当地有一个85岁的老农，真重视鱼笋共生的环境，伫靠岸时引水保护白鱼，和在地人真敬重。因为旱季的关系缺水，所以后来我来拜访阿伯一次，因为我们担心说，鱼会不会死光了？然后没想到来到这边就看到阿伯放水给鱼喝，然后我们很感动。青农担心和做台湾白鱼生态调查员，时常来关心这位老农友，因为伊进前讲有受伤。奇怪，那挂袂落，这出来这都挂了那一登去啊，人都像命，总之走啥过，等到咧就保安的啦。这个白鱼伯啊，一个人种5分外地咖啡笋，因为年岁较大，加上这个路真歹行，平时你挂咖啡笋都已经真辛苦啊。最近因为疫情拢无销。其实很希望大家能够帮阿伯的忙，看看有没有您如果是航口商或者是货运商，可不可以来到大坪顶下面这边的山群来帮阿伯载茭白笋出去卖？台湾白鱼会使生存的环境水真爱真好，所以讲咖啡笋的品质绝对无问题。但愿咱的乡亲会使甲斗相共。